哎，你怎么上来的？睡觉呀。睡觉你不都楼下睡的吗？今天我想搁楼上睡。你搁么楼上睡？你下去。怎么的呀？我今天我想搁楼上睡了。你下去，我不想跟你两床睡，可是个你这么大年龄怎么还睡一起的呀？可是我都搁下面睡半个月了，我想搁上面睡。我搁里面睡，你搁外面睡。你搁上面睡，我不想跟你两床睡，可是我自己睡舒服。你这么大年龄了，你这又放屁又打呼噜又磨牙的，可知道？你烦死了，天天睡个觉像打仗的呀。人家放屁是能控制的吗？你不放屁了？我就睡这睡了，你睡那，我不动那，我不动你。你下去睡可晚了，你不要可。我不干，我就今天就搁想搁上面睡，我都多长时间没上来睡了，这床睡舒服。我不动那你睡那，我睡这，我不动你，我就这样睡，就这样搁那。你别笑。作业专业的原因吗？你可让人睡觉了，我问你，啊？怎么的呀？你打呼声音跟那小点。哪个打呼了？我又没打呼。你自己还能一点感觉不到吗？我求你了，你声音小点快了。我说让你下去睡，我受不了你了，可是那呼打的，人家不知道，以为我们家后面过火车了呢，呼一阵了。我没打呼，你弄什么呢呀？你下去睡吧，下去，我实在受不了，我求你了，关的，你那打的我没有办法睡，可知道？哎，你这反正，我搁这头睡，搁这头睡，客官。你声音小点，客官。我不打了。你要再打，我直接给你抱给你扔下去，我跟你讲。我不打了，我困死了。烦死了这呼噜打得惊天动地，还让不让人睡了？我让你睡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再打，我给你烦死了！你可让人家睡了，我就问你可让人家睡觉了啊？可让人睡了？我没打，你弄什么？你吹的我害怕。你打的比我这是喇叭声音还大呢！我叫你打。你不要吹，人家还不知道弄什么。